早安，各位。我们本来是预计9点要出门，但是现在已经9点47分了。然后呢，开局就给我不顺，我的防晒不小心弄到了，然后整块都是黄的。我们一早来陈小宝搞的饭团店，它就是一个 set， 还有一个汤，然后一个饭团，然后加一些小菜，然后一颗蛋。哦，好咸哦！它应该就是要配着饭团才不会这么咸，然后点的是那种最一般的那种盐巴的，因为一大早不想吃那么。都是饭团。我们昨天来的时候，这个抽签跟卖玉手都已经关了，所以我们一大早的时候再来吃。我们来抽一下我今年的运势。Go go！ 来咯。23。哎，这在正前方。来咯，神圣的一刻。鸡。刚刚问了一下我的 ChatGPT， 它的内容是什么？然后反正总之呢，就是前方有光，但你要脚踏实地，保持谦虚。然后如果你在等人啊、康复啊或者找东西的时候，你会特别焦躁，但是一切都会到位。所以就是我的爱情如远处这样。这支签给的建议就是要明确的目标，然后放眼长远，就是把眼光放远一点，然后不要贪快，要诚恳的行事。愿望是会实现，但是要衡量自身的努力。总之呢，就是一个还不错的签。来换我们陈小宝抽一下今年的运势，是几号嘞？38。吉末哪里吉？哦，吉半。哎，第38半吉啦，谁跟你吉半呢？所以说我刚刚还说成吉末。好，来看一下他的签。2、3个蛮重要的，就是他说新居建设，他说我今年不宜搬家或盖新房，但我今年才刚搬进台中。然后婚姻交往这个就算了，但是他后面说我的就业发展不稳定。确实，我差点被我前老板告。哎，这到底是半吉还是凶？可是我觉得好了，至少是有吉就好了。我们的签都算还不错了。我觉得蛮重的。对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会越来越好的。这是我的事。我们昨天看到一家店，其实本来就很想吃，但是昨天我们喝了那热到没个。胃口。喝了那个啦，不是啊，我们是喝那个葡萄的新冰乐。哦，那个时候喝的吗？对，然后才没有买其他的。然后试一下，还有一个，对啊 ，strawberry 冰沙。它感觉快坏掉。就是你吃进去，它是整个牛皮，就是草莓冰沙，草莓炼乳冰，感超甜，好爽啊！蚂蚁人，我不行，还好啦。你吃就知道它是怎样。那边还好，那边，而且我以为它是冰的。对啊，它这样更容易坏掉。这里超热的哎！我们昨天从台湾来的时候下雨，暴雨，然后这边超热，然后这还不冰。哎，可是它底下很像色素哎，就是色素啊，它就是色素。刚刚在隔壁买那个哈密瓜，结束之后，它旁边就是一个应该是招财猫啦，然后它就是卖那个姜汁汽水，看起来应该就是很消暑。好，看起来很好喝，很爽啊！其实它本来是卖抹茶啦，只是这应该是新出的。可是好甜哦！啊，真的啊？甜，但是很爽，因为它是气泡水。有很姜汁的感觉啊。还好，我看。
很酷哎，就是台湾不会喝。哦，对，台湾喝不到。好爽啊！我们现在要去看烟火，然后结果我们查的那个地方它是会封桥，所以我们就想说跟着人群走，但是我们的肚子已经快受不了了，超饿。重点是因为我的袋子太小了，所以我的寿司只能这样放，变成这样子。然后我们买了寿司，然后西瓜，还有刚刚在路上看到的一个炸肉饼，而且是有包气。Cheese 哦，要买。虽然已经过一下，不知道还会不会贪稀。下来看。蛮好吃的。这是寿司啊。看一下西瓜哈，还好它现在水很够，水分很够，但是我们房间没有冰箱，不然吃这个已经爽爆了。然后我们今天有去买那个小鲜贝，这是海苔的，很像烤焦哎。都是米谷，蛮硬的。很硬。我们被迫在路边坐下来，因为在这个地方都会挡人，然后我们就当用翻译跟其他的日本小姐姐她们讲说，我们可不可以跟他们坐在一起，他们说可以，然后我们就有得到了一个地毯。野餐店啊。哦，野餐店，而且这屁股超痛，我问一下他们可不可以入。Hi, thank you so much 。对他们尴尬，我也尴尬，哈哈。觉得他们人很好。对啦，人很好。我哭了。很值得，请各位，日本有花火节，就是冲，就是冲。我下次想看热海的。我想要看富士山的，超多人。他们这个做的超好的，就是最前面呢有人在带领，然后我的后面有那个封锁线，我现在后面完全没有。被逮捕了。我被抓在里面，前面也是。现在在桥上，然后他还在继续放。我们终于回来了，因为那边都封路，我们没有办法叫车，叫不到，所以我们就走路回来。然后回来之后，我们就开始在想说，宵夜要吃什么？宵夜要吃什么？跟你们分享，这个是美国才有的 Wendy， 但它汉堡里面有 tomato。是美国那味吗？台湾吗？样子。对啊，我刚打开也觉得很蛮香吃的。粉丝先，我忘记了，我先吃啦，粉丝先吃嘞，我快饿死了，还要给你们先吃好不好？然后今天就大概是这样子，那洗澡，明天储存站里面要去购物。要给大家看我们现在，那这样，虽然很乱，但是其实我们已经买了很多东西了。不敢给大家看嘞。好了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好乱哦，妈的，两个人住那么乱。没办法，这里那么小。